哎，大家好，今天呢跟各位分享一个观念哈，很多人呢都在说啊八字八字哈，你的八字如何？但是呢，我一直在跟你们强调一件事哈，其实呢，你要先相信你自己哈。为什么？其实八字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？它是你个人，然后呢，你要发挥你的八字，这时候会给你运，它会给你运的时候，它的发挥的程度大小。它是跟你个人的能力相关哈，也就是说，同样的八字，有些人过得很好，有些人过得很差。那这个当中的差异点在哪里？就是呢，他个人的一个能力所在。所以啊，为什么啊，我一直在跟你们讲说，八字它只是给你运而已，但是呢，你要让你的运能够发挥，你本身的条件能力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好，今天给你财运了。那给你财运的一个情况下啊，你说啊要来去做生意，可是你什么都不懂，那基本上你是不可能做生意的啊。你不要以为你财运很好，那你随便做都会起来，不可能的啊。所以呢，你的一个条件就限制了你，你没有办法经商。但是只要另外一个人他平常就学很多，然后他懂得很多，这时候呢财运到了，他的能力足够，他去做生意，他的一个赚钱的机会就比那一个完全都不懂，然后只是单纯一个运来的人，机会要大非常非常多，而且他也可能赚的更多的钱。所以我常常跟你们讲说，八字啊，它只是给你运，八字给你运而已，它没有绝对，它不是绝对，因为运要成真，还要配合个人的能力，否则的话，很容易呢会变成是什么？给你运来了，你好；运走了，你就垮了。很多人都是这样，所以他连他成功是怎么成功，他不知道，他不知道他是随运而上，并不是赚他的所谓的能力财，他赚的是一个八字给他的时机财而已。那好的时候，他当然可以很好，可是坏的时候，各位你要了解啊，只要一次的破产，你前面所累积的东西都是假的啊。所以呢，在这种情况下的时候，我一直在跟你们讲说啊，八字只是来让你分析什么时候你有机会，什么时候是你的危机。你了解了你的机会，你就冲；你的危机，你就守。然后呢，平常就是呢，去培养你自身的能力，因为你自身的能力才是真正你能够发挥的这一种的特质，并不是你的八字。哦，所以各位，你要了解到这一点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呢，哦，老是在那边讲我的八字如何，我的八字如何。通常啊，会这样子讲的人，各位他的成就不高。你去看那些企业家，他有在讲说八字吗？没有嘛，他不会跟你讲这种东西嘛。他所讲的就是，哎，我要做什么产业，然后呢，他对这个产业，他懂吗？他一定懂啊，他绝对不是那一个什么都不知道哦。人家讲说这个产业很好，我就去投资，他不会这样子的。他还就算他不懂这个产业，他也会有专业的人帮他评估，然后他去下判断。所以各位啊，这些都是什么？难道只是凭一个运吗？当然不是哈。所以各位你要了解，请你相信你自己，然后呢，把你自己的能力不断的充实，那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，当没有运你都还可以过活，那有运给你的时候，你就啪啪啪三级跳往上跳了哈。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，大家假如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大家帮我按赞、关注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有最新的影片就可以随时接收到通知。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